大家好，美酒节打完日常副本后，是否立刻退出副本呢？不，我们可以花1分钟时间去获取修理机器人74型，工程达到300才可以学习，用于工程300到330点升点。我们打完 BOSS 之后向右拐，往前走，走到尽头的位置右拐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张图纸了。做出来的成品可以自己使用或者拍卖回血，减少磨铁矿的使用，节约一部分费用。如果无需该图纸，我们可以打完美酒节 BOSS 之后，走到普拉格的位置顺手打掉，会掉落地金起搏器，平时的价格在30到50金之间，可以在美酒节结束后销售。最后是这2天出了3个科多兽，2个装绑锤子，2把匕首，希望大家多多出货，有更欧的可以发图到评论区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敬请点赞和关注，谢谢大家。